据微博爆料，张子萱前夫杨一柳向高晓松前妻西柚米求婚成功。更有爆料，两人已经在北京霄云路某高级别墅同居一年。此前有媒体曾经拍到西柚米与一众好友吃饭聚餐，途中侧颜出镜的男子神似杨一柳。更有眼尖的网友指出呀，男子的戒指和手表与杨一柳的微博晒图是同款哦，两人疑似私下交往已久。记者就此消息第一时间致电西柚米本人，西柚米语气疑惑迟疑的含糊否认了网上的消息，我都不知道这个事情。记者疑惑追问，您是西柚米本人吗？对方说是。记者再次确认，那网上的消息是假的？对方迟疑了一下，含糊的说对，随即挂断了电话。